在古代，穷人拥有10个绝对忠心的死士，到底有多爽？你叫王铁柱是个衣食无忧的农民，但最近你愁得整夜都睡不着觉，因为地主张三盯上了你，他要以一个极低的价格收购你家的10亩地。你想过反抗，但张三家仆颇多，有的是办法能收拾你，你该怎么办呢？傍晚，你干完活回家，心里莫名翻腾着一股奇异的感觉，你家似乎要刷新东西了。推门进屋后，你愣住了，屋里齐刷刷立着10个壮汉，看见你进来，他们扑通一声跪在地上，你脑子一片空白，这是什么情况？你壮着胆一一将他们扶起，通过交谈，你得知他们都是绝对忠心于你的人，并且他们还有着完整合理的身份。你看着他们散发着忠诚的脸，你笑了。现在你什么都不怕了。第二天天刚蒙蒙亮，你家屋门就被人踹开了。张三带着4个歪瓜裂枣的恶仆，大摇大摆闯了进来。可下一秒，他们就傻眼了。屋子里10个彪形大汉像一堵密不透风的铁墙，将他们团团包围。张三的额头瞬间冒出冷汗，4个恶仆腿肚子也开始发颤。你从里屋慢慢踱步出来，居高临下的看着张三，他这会儿肠子都快悔青了，不断的向你求饶。你却拍了拍他的胖脸，笑呵呵地说：“地可以卖给你，但价格得由我来定。”就这样，在一番友好协商下，张三自愿以10倍的市场价买下了你家的10亩地。拿到钱后，你没有丝毫犹豫，立刻指挥10人收拾行李。离开村子的路上，你心潮澎湃，有10个绝对忠心、战力超群的死士，傻子才继续面朝黄土背朝天。你的未来在更广阔的地方。到了镇上，你盘下了一个货站，铁柱货运的招牌就这样挂了起来。10个死士就是10个最完美的劳动力，他们力气大得惊人，扛包卸货一个人就能顶寻常力工3、4个。他们纪律严明，沉默寡言，只管埋头干活。最关键的是，他们无需工钱，刨去吃喝，创造的每一分利润都是纯利。渐渐的，你们闯出了一些名头，眼红也随之而来。几个码头上的地痞头子带着一群混混堵住了你的货站门口，而你丝毫不慌，10道身影如鬼魅般窜出，死士动作干脆利落，精准狠辣。最关键的是，他们无惧生死，敢以伤换伤。混混们很快就怕了。经此一役，铁柱货运的名头彻底打响，生意开始滚雪球般扩大，而你始终隐居幕后。你用逐渐增长的财富和见识，学习经营，打通关节，在合法的框架内将生意网络悄然延伸。转眼几年过去，你成了镇上的富商，住在青砖黛瓦的大宅院里，娶了温柔贤淑的妻子，有了聪慧可爱的儿女。而那10个身影依旧在你身边，偶尔夜深人静时，你会想起那个改变命运的傍晚。命运给你的不是坐享其成的金山银山，而是一种底气，让你能斩破枷锁，亲手夺回属于自己的尊严和人生。这大概就是最极致的爽。